要测是建议尽量不要在海边测，就是遇到今天的情况，要拉也拉不去，要飞也飞不回。所以这一次算是一个测试失败。用日版的空拍机加上台湾的电池。那我们首先要做的是距离吗？还是高度？距离吗？对。在2.4G 跟5.8G 的频道之下，它的图传距离会是多远？图传嘛。图传。好，我们看测图传。遥控没办法测，对不对？遥控我懂。所以我们待会会测几颗电池？也许需要2颗哦。2颗就是1颗2.4G， 1颗5.8G。在满电的情况下。对。OK， 好。然后到最后我们再测高度。OK， 好。这边是没有限高的，所以可以安心的飞。199吃到饱，199吃到饱。是没有限高的。我们是用11，对，11就是 2.4G， 就是 NIC 频道 ，IC 频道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但是如果你要用台湾飞，我可飞袂回来。系啊，因为逆风，你一直飞。863，我看在客无人机好啊。他要去追飞机了。已经到面。我过吹吗？等下，我迄空地内底。你坐我后边啊 ？OK 好。坐我后边啊。我们现在要去找飞机，第一次找飞机。我讲好，你就使我过。我先赛我过，看到。这使我啊。这边吗？嘿，你那边。所停来停。啥？搁直直笑话，搁来，搁对，搁来，搁去。我讲停，你甲停啊，搁来，搁直直，再直直走，再直直走，好，差不多停。走，我们去找飞机了。找飞机。啊，有声音吗？要紧啊，当下吹就好啊。我免哔哔啊。不是。咱落来口口啦，你家。这里啊。有嘞。你要拍无？家。我们现在在用找飞机的功能，这个找飞机的功能，你也可以用启动闪灯鸣叫。有没有听到声音？太强了。哔哔哔哔哔哔哔。你到哪去而已啊？嗨，因为今天大逆风哦，所以像我们台湾人说的，就是有一个就是它会一直飘，然后飘到行踪就是很诡异，就是今天这个情况。然后我们就是找一个空地，就是能降落就是赶快降落。这个。然后停止鸣叫，然后捡起来。修补？没有，完全 OK， 没有事情。
所以就听起来还可以测高吗？天气测高，我还是觉得下次我们再来测。太恐怖哎！太恐怖了，现在差不多好像是哦，就大概几级了？4级风有了吧？超过了，超过了5级吗？6级？差不多6级左右。那我们下次再测高好了，今天太危险了。应该山区应该风没有这么大吧？对，现在要测试的话，不要到海边测试。我讲以后唔来海边测啊。天气就关闭。系啊，你关闭飞机无差嘛？我打解释一下。你看第一次看到人家捡飞机，所以刚刚的数据呢？刚刚的数据，等一下啊。开始录像。没有看一下，我们看一下刚刚的数据。刚刚的数据是2.86K。距离呢？我们去的时候就是飞出去，等一下我找看看数据。刚才应该是12、 12、 52、6兆几嘛？13多。好，我们让它跑一下。1309、2326、1342、1368、1368。1368。对。不过这个不准啊，因为风的关系。对，因为风有关系。可是讯号跟风有关系吗？应该也是有关系。安全带。有，我拍掉。应该是也有关系呀。哦。所以要测是建议尽量不要在海边测，就是遇到今天的情况，要拉也拉不去，要飞也飞不回。所以这一次算是一个测试失败哈。对。因为环境的关系啊，至少今天做一个测电了，所以我们还会有下一次的，应该会到山区测了，会比较好一点。对，因为在玩空拍机比较安全，就是尽量在山区玩。可是上次有人说那个关庙有那个直升机，这个怎么办？直升机是在归仁区，除非他就是有执行任务，他一定会往关庙的山区飞。如果你会怕，就是跟直升机强碰到，你就是可以直接问当地的就是区公所跟军方联络，看有没有他们进去里面演习。试飞怎么样？可是我讲好像你知你是当地你知嘛？啊，像我这不是当地，我看到这个没有禁飞禁航，我就飞了。你就是要看啊，因为以大疆给你的资讯为标准。哦。禁飞区就是禁飞区。对。啊，归的那里就是好像飞机场，直升机机场附近就是有限60米。哦 ，OK。对。所以如果可能从关庙飞到归仁。mini 的话 ，mini 一定干扰很大，所以没办法。对，没有办法。顶多想让它在飞它的人工，不到人工力。因为工业区，我觉得这里也有干扰源很大。对。再加上逆风跟干扰源，所以能飞1.3多公里，算是干扰源，算是。对，所以我们今天算是剪这个片，就可能就是剪说怎么样去捡飞机呀。对，捡飞机是不要急，有的人就是急了，就是降落，然后就是降落到飞机不知道去哪里找的。而我就是选一个空旷的地方，就是直接降落。因为刚才要拉也是拉不回来。哦，这个真的是连那个飞机看起来是连动都不能动。对，连动都是不能动。对，刚才好像在公司的上面，就是屋顶上，我也尽量把它拉飞出去，就是不要降落在人家公司的屋顶上，因为要爬上去捡很麻烦，所以一定要就是降落在空地。对，所以说这个刚刚有一个比较好的示范，就是说，如果你要在就是建筑物多的地方飞的话呢，我会建议说你不要这种地方测，因为第一个是干扰多，第一个是如果你降下来的话，到人家屋顶你也拿不到，所以这样找这种空地的
然后去测试它比较安全一点。如果你有真的要做拉锯，建议就是2个地方，一个就是大海，但是大海就是一定有几率不见的几率一定。哎呀，就大哥那如果逆风的话，我们就这台就拜拜了呢。对，直接跟大海说拜拜了。没有跟你说拜拜了，他都投向大海的怀抱了。对。大海拜我来的，然后直接跟主人说拜拜。如果在山区飞，就是降落，你怎么降落？顶多在树上，因为我们关庙的山区树都是不会很高。往来很多。对，都是凤梨园，然后或者就是乡间小路，就是直接降落，因为平常日也没有人再去，假日也没有人再去，就是你也可以放心去捡飞机捡回来。对。OK。完了，那个我们下次的话，我们再找一个比较没有风的地方跟时间，我们再去测拉锯跟高度。那干扰的话，我们这个就先就不用去测了，因为干扰这个我们没办法控制。对，而且干扰的话，如果飞机不见了，说真的，对飞机跟对我们也没什么好处了，对不对？找一个比较没有干扰的，应该不会了，这样不会了，什么2寮？对，2寮。但是台版飞多久？直飞5公里，5.5公里。途船还有？对，途船好像在3点多公里就断掉了。OK。但是飞机的讯号还是有，因为你看你的手里有这样吗？对。OK， 好吧，那如果喜欢的影片的话，记得按赞、订阅、加分享。有问题的话呢，下面留言，然后那个公庙卢先生呢会试着跟你善意的回应，千万不要恶言。我觉得说这种影片发出来就是大家把这个问题看到的，然后做一个良性的互通啊。因为毕竟说以我而言的话，我当初去买这台买这台 mini 的主意就变成说它的重量是比较轻，可是当我买的时候，并没有人告知我说这个频率的问题。那也是因为说上次去冲绳飞了之后，发现有这个所谓的非法的这个讯号出来，我们才会有这样子后续的节目出现。那不过要感谢那个鲁先生我们做这样子的测试啊。希望说如果飞有问题的话呢，一样可以问我好。大家就是交流啊，没有说我们比较厉害。说真的，我们也是在不断的测试，不断的学习，然后希望把这些经验呢跟大家做一个善意的分享。OK， 好，拜拜。